各位朋友，大家好啊！上一期咱们这个超金房假货的开箱和评测，咱们都已经放出来了。今天这个视频咱们主要就是拆解它。这个充电头5伏2安左右的功率的时候，它的个文波输出确实是做得很好。咱们有什么说什么啊，但是它不会给你很高的功率。咱们用2个手机来测试，这个也就只有10瓦的功率啊。我们用诱骗器的话，诱骗出22瓦的功率后，这个文波输出就超标了。估计这个厂家他知道他自己的大功率文波就会超标，会伤害手机设备，所以说根本就不会给你大功率啊。充任何的华为和荣耀手机，它就只有10瓦的功率。然后就是这根数据线，咱们今天直接把它拆开，给大家看一下。这个100%是假的啊！为什么是假的？我给大家看一下，我手头上有原装的线。对比一下，大家就知道了。右边这个是原装的，是咱们自己店里面的原装的正品的6安线。Type C 输出口这一端也是一样的，右边是正品，左边是假货，一眼就能盯出来的啊。咱们先拆解这个充电头，很明显的空壳的声音啊。先不用切割机，咱们用撬棒直接来撬，焊接的很紧密，没办法，直接切开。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假货切割出来就是这种效果，而且也没有什么粉末，切的时候那个塑料的臭味是非常刺鼻的，这跟 PC 材料是完全不一样的，这是普通的塑料，已经展现在大家的面前。这里有一块钢板，然后内部的话里面有硅胶填着的。首先用撬棒把里面的硅胶挑开以后，咱们用钳子直接把这个板子拔出来。就这个样子啊，大家看一下，这一块配重的钢板啊，直接就是2毫米厚的钢板。大家看看这个超金仿的主板内部啊，这个初级和次级它也是做到了分离的很明显的。然后就是它的这个地方，大家仔细看一下，这个地方还有一个钢板，这应该是一个铁块啊，然后板子上面就很简单了，我们把胶抠掉。抠这个硅胶的时候，竟然把这个变压器的这一块给抠掉了，我操，这个做工可想而知了啊！这根数据线的话，咱们直接就给大家拆开，先把这个 Type C 口剪开，给大家看一下。这个是 Type C 口内部 D 加 D 减，一共4根线，这一边就是2颗电阻 R1、R2，A 口也剪开给大家看一下。A 口内部也是1、2、3、4根线啊。这个就是它线材内部，这是屏蔽层，然后4根主线。大家看一下啊，这个就是它的线材内部的铜丝啊，只有4根线，1个屏蔽层。塑料皮的话，看到没有？这个是可燃材料啊。这个燃烧起来的气味是特别的臭，给大家看一下，这是正品的6安线的内部，这是我以前拆的。再来看看这个假货，正品的假货的，咱们进一步的分解，把上面所有的插件全部都取下来，然后给大家介绍一下这款超金仿假货的充电器的构造啊。大家看一下啊，这就是咱们拆解下来这个66瓦的充电器，所有的元器件都在这里。220伏的电从这里进入充电器，主板上面这里就是220伏的输入点，然后这里有一个电阻式的保险丝。别跟我说什么电阻可以做保险用的，你如果是自己搞一下电子 DIY 的话，你自己用一下这种保险丝是可以的。如果你要做成这种电子类的产品的话，您还是乖乖的使用安全系数高的正规的保险丝，不然的话3C 认证你是拿不到的。这种电阻式的保险丝就是一个不符合安全规范的一个操作。220伏的电经过 ABS 210整流桥进行整流，这颗整流桥是2安耐压1000伏的一颗整流桥，2颗高压电解电容，规格是15微法400伏。2颗电容，它是来自深圳3之家电子有限公司。这么多元器件，我就只查到这一个厂家。
还有一颗电解电容，耐压50伏，容量10微法，咱们不知道是什么厂家的啊。它的品牌 logo 印的是 LFMZ， 这个电容是跟光偶的一个角连接起来的，应该是给这个主控芯片进行供电用的。这颗主控芯片被打磨掉了，咱们不知道是哪个厂家的东西。应该这种假货的充电器的话，这些厂家要求制造商把这个芯片的型号全部给抹掉，估计是怕给生产这些芯片的厂家带来名誉上的损害吧。高频变压器，这个是变压器的初级绕组、次级绕组。变压器大家刚开始看我拆的时候，这里我直接抠白胶，就直接把这个变压器给抠破掉了啊。做工一般，没有适应信息，用于初级和次级电压反馈用的一个光电耦合器。这颗光耦的适应型号是 PC817， 蓝色的安硅 Y 电容，上面有安全认证的标识。次级电路的芯片这一颗也被打磨掉了，然后我看到这里有一个是印为432ABG 的一颗芯片，这里写了一个 U4， 这不是3极管，这是一颗432的稳压芯片，给这个芯片进行稳压供电用的。然后这边还有一颗16伏470微法的一颗电容，应该也是给这颗芯片进行供电用的。电容的厂家也是 LFMZ， 我们查不到厂家的信息。然后电源管理芯片在这里也是没有适应信息的。这旁边有一颗耐压16伏820微瓦的一个固态电容，这个是输出滤波用的固态电容，安装在这个地方的。这颗芯片没有适应信息，全部被打磨掉了。这个应该相当于一个 USB 协议芯片，然后经过这个像单片机一样芯片的东西来识别快充功能。比如说我们前面插到华为手机、荣耀手机上，它显示的是超级快充，估计是这颗芯片在起作用啊，只是让您看到它显示的超级快充，但实际的功率的话，它只有5伏，也就是10瓦的功率输出。这就是它的 USB-A 的连接器，这个连接器做工也是很粗糙的啊。整块电路板上面3颗芯片的适应全部都被打磨掉了，这个芯片的任何信息都查不到。这就是这个超金纺假货的电路的构造。有不同意见的，大家在评论区留下您的留言。这个华为66瓦超金纺假货的评测和拆解视频都已经做完了，花钱的坑我已经帮你们踩了。喜欢我的视频的朋友一键3连，点赞、关注、投币。这个假货充电器通过破解的方式让手机显示超级快充，实际功率却只有最基础的5伏2安，也就是10瓦的功率，能卖到120块钱，利润可想而知了啊！它在某平台的月销量上万啊，简直就是暴利。这种东西不出安全隐患，不烧坏你的手机，就是阿弥陀佛了。希望看到我这个视频的朋友不要再去踩雷上当了。了解和掌握更多配件常识，请大家关注我。你们的支持，你们的关注就是我更新视频的最大动力。谢谢大家观看。真臭啊！冒着黑烟，哇！